快开学了啊！有学生私信问我网上卖的那种宿舍神器手摇式洗衣机到底好不好用，我就看了一下评价啊，把人家隔壁宿舍都给馋哭了，所以我直接买了回来。口这么大哦，也不是很大啊，跟普通啊，磕到我眉头。这2个按钮是可以打开的啊，打开了之后一拉，它组装完成之后就是这个样子啊。哎，靠，这不是3条腿吗？我只有2条腿啊。1、2、3、4、5、6，按照顺序组装就可以了啊。那么接下来，OK， 彻底搞定了。给大家介绍一下，打开之后就是这个样子，把它给转动，这里有个开口，一转，我操，这怎么打开？不行，单手弄不开啊。我相机。OK， 终于打开了。现在我们开始实地测试一下它的洗衣效果究竟如何。这里有3件衣服啊，可以看到这些衣服都是非常的干净，非常的白净啊。不过接下来，怎么样？这个白衣服够脏吗？上面全是灰啊！现在3件衣服已经全部在里面了啊！这个得挂起来，掌握住那个巧劲。不行，你起干，让我来。好觉得累啊，这沉人。啊，一个人还弄不了嘞。哇，你们看这个摇的时候，里面的水全部都带起来。我感觉洗衣服是没有问题的啊，就是你看这个咱们洗衣服的过程啊，这好像要比自己手洗还要累。加油！哈哈。我感觉差不多，行了，我感觉应该差不多了。洗衣机烘到这个时候都已经干了，干不干净？并没有洗干净。你看，这里也没有洗干净，没有洗干净不能怪这个洗衣机，就怪你摇的不够给力。